最近忙什么？好久不见你参加同学聚会。最近忙学拉二虎。你好厉害呀，你敢拉两个老虎，不担心老虎把你吃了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哪根哪？我只是学了新乐器二胡，跟老虎有什么关系？真是牛头不对马嘴，跟你说话真累。谁把二胡说成二虎？你这个老赖！一冠，不久，不就，不久，不就，别国，别过，别国，别过，二子，儿子，二子，儿子，耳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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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耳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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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儿媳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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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乌龙，五龙，乌龙，五龙，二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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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如果大家喜欢以上的影片，请点赞、订阅、转发。